假设呢，如果你已经设计了故事的角色，然后每一个场景呢都有角色之间的对话，其实呢，你可以帮这个角色做配音的动作哦。好，怎么样配音呢？假设这是我的故事的角色，他觉得好累哦，不想要整理买回来的衣服。好，如果你想要帮他配音上这句话的话呢，大家可以帮我在这个资讯点的位置下面新增音乐的地方右边有一个麦克风的符号，点下去之后呢，你就可以直接录音，然后把这个音档跟这个照片结合在一起。好，那我就来录音咯。好累哦，不想整理房间怎么办？录完之后呢，就按下停止。然后如果录得不好，你可以重录，没有关系，你就一直录到你觉得 OK 的状态。那录完你也可以按上面的播放试听一下，录完是不是你想要的声音？那如果我觉得这个状态已经 OK 的话呢，我就可以按下蓝色的汇入按钮，它就会把这个音档汇进去，然后按下储存钮，然后呢，再用这个眼睛的符号来看一下。这时候呢，点击它就会出现好累哦，不想整理房间怎么办的音效了。